斗牛犬极限4×4是德士隆集团旗下公司研制的一款森林消防车。准确的来说，它是一款由卡车改装而来的消防车，配备了54英寸军用重型轮胎、前后差速锁和 1.4 吨绞盘，拥有高达258毫米的离地间隙，越野能力远超大多数硬派 SUV， 并且在车内还配备了一套可以控制水炮出水方向的操控系统，极大程度提高了救援人员在作业时的安全性和便捷性。这款消防车搭载一台350马力柴油发动机，车长7.62米，宽2.57米，高3.05米，重12吨，可以携带9立方米消防用水，穿越包括沙漠、沼泽，尤其是植被茂密的林区等各种地形。